课我们来学习逆袭音阶。在之前我们已经学习了半音阶、音阶。那么大家知道音阶呢，它是从我们的中音哆到了高音的哆，是一个八度，那么它只有八个音。好，那我们的逆袭音阶呢，它会有一个扩展，从我们的低音区呢、高音区呢都更加的丰富。好，我们的吉他当中呢，它不止逆袭音阶，它还有缩形音阶、拉形音阶等等。那么这些音阶的名字呢，就取决于第一个音。那咪型音阶呢，顾名思义就是从我们的咪开始排列的自然音阶。好，那下面呢，请大家看到我们书籍中的咪型音阶六弦谱。好，首先我们看到第一个小节，好，六弦第一个音呢是空弦，好，六弦写了一个零，这是空弦，我们什么都不用去按。那么它对应简谱下来刚好是什么低音的咪，对吧？好，那这个弹响六弦空弦的咪。好，我们讲过了，咪和发是半音关系，西和哆也是半音关系，那么其他的音呢都是全音关系。那既然我们的咪是空弦，也就是零品的意思，那我们的发啊，它们相邻就应该在六弦的一品，这就是发。好，那么嗦，发和嗦呢是一个全音关系，中间间隔一个品，那么我们嗦就在三品。好，再看到我们的五弦空弦是一个零，啊，也是空弦，那么它对应下来是我们低音的拉。好，拉和西呢，啊，是一个全音关系，所以大家看到第二个音，好，在五弦上写了一个数字二，就也就是我们要按住我们五弦的二平，这个呢就刚好是西，啊，然后哆。哆呢，这个时候呢和西它是半音关系，所以它们相邻，那么我们的哆就在三平。好，谈到这儿呢，大家已经非常熟悉了，这就是我们之前所学习过的音阶，啊，这就是我们中音的哆。好，那么中音的哆啊之后呢，我们来看到我们的 re 呢是在我们四弦的空弦。好，那么现在弹响四弦的空弦，这个 re， 然后咪二平。发相邻，然后嗦又是我们三弦的空弦，拉三弦二平，然后西二弦的空弦，哆是一平，然后 re 哆和 re 呢是一个全音关系，所以中间间隔一个二平，我们的高音 re 它就在二弦的三平。那么咪，高音的咪呢是一弦的空弦。发呢，咪和发是一个半音关系，所以在一品。那么嗦，发和嗦也是全音关系，间隔一个二品，所以我们的嗦呢就在三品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咪型音阶。那么大家呢就可以看出来了，它对我们的之前的音阶呢有一个扩展，我们的低音区和高音区现在都有了。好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来尝试一下。看着我们的六弦谱，一块来找找这些音，一块来把它弹一下。好，大家呢也可以用我们的食指、中指交替，也可以用拇指，还和我们的食指交替。大家也可以用我们正常拨弦方法，用拇指管四五六弦，然后我们的三，实际三个手指来管我们的三二一弦，都是可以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到我们的咪型音阶六弦谱。一块儿来尝试一下。一开始呢，我们速度可以放慢一点，不需要太快。好，当大家这样子，我们去弹的时候呢，也许你不是很清楚的能看到我们每一个琴弦每一个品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大家可以把琴呢贴近身体一点，然后我们整个指板呢它就有一点倾斜，这样子呢我们就更好去看每一根弦每一个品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重新一下，在我们弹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唱出相应的音，也可以在心里面呢默默的念出来。我们的主要目的呢去记忆每一个音的位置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咪型音阶。好，
那大家记住了，我们练习这个音阶呢，不是去要追求多么快的速度，而是我们弹每一个音，我们要知道每一个音它的位置，我们要很快的能够反应出来。啊，那这个速度呢，我们是可以通过长期的一个练习而达到的，但是这个呢，并不是我们最终的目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请大家再看到我们书籍中的练习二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练习二呢，其实就是从我们低音的咪，弹到了高音的嗦，又从到高音的嗦呢，回到了低音的咪。好，这就是一个来回。我们再来尝试一下。最重要的呢，还是同样的，我们的左手呢，也要注意我们按弦的要求，要接近我们的品柱，要到位，每一个音呢，要把它弹响，让它尽量的饱满均匀的发出来，然后呢，我们也要去记忆每一个音的位置，能够很快的反应出来。当大家把我们第一条练习、第二条练习都练熟了，也把音的位置都记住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来完成我们这一节课的一个练习。那么这节课的练习呢，就是我们歌曲《滴答简谱》的一个节选。好，大家呢看到简谱中第一个小节就是四个休止符，我们是不用去弹的。那么第二个小节开始呢，就是第一拍，大家可以看到第一拍前半拍呢，它也是一个空拍，我们也不用去弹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音呢是我们中音的嗦。那么如果这个时候你不知道嗦的位置的话，可能你一下子没办法把它弹出来，所以呢，就要求我们对我们的音阶，对我们的咪型音阶呢，要有一个比较熟练的一个掌握。好，那么我们来找找我们的嗦是哪一个音呢？好，嗦呢是我们三弦的空弦。好，那大家来弹响它。第二个音拉，拉是在二平音。然后第三个音哆，是在我们二弦一平，然后是我们的 re mi do mi re， 所以现在大家应该知道了我们音阶咪型音阶的一个重要性了，所以大家首先是要把我们的咪型音阶练熟。好，那现在呢，给大家呢慢速的示范一下我们这一条练习。大家在练习的时候呢，也可以边唱着边弹，当然你也可以只弹，心里面默默的练都可以，这样子呢也能增强我们的一个记忆。好，那么来试一下。嗦啦哆来咪哆咪来，这是我们这一条练习。那么仔细的同学呢，可能发现了我们还多出了两个音，一个是高音的拉，一个是背高音的哆。好，那大家呢，其实呢都可以通过我们的半音全音关系来找出来，因为我们已经知道了高音的嗦呢是在我们一弦的三平，那么我们的嗦到拉呢是一个全音关系，所以中间间隔第四平，那我们的拉就在第五平，对吧？这个是我们高音的拉。好，我们知道了第五品是高音的拉，
啊，那么拉和西呢是一个全音关系，所以中间间隔一个品，第七品就是我们的高音西。好，西和哆又是一个半音关系，它们相邻，所以我们 B 高音的哆啊就在这里，第八品。好，那么整个这一条练习呢都是非常简单，大家只需要把我们的密西音阶锁练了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节课呢就到这里。